这个是全瓷牙套，看起来颜色一致，很漂亮。但是它一样是有接口，这个全瓷牙套的接口是在这里。那只是因为这个牙齿它没有抽过神经，牙根还是这个颜色没有变，所以整体看起来，觉得说，这个很完整，颜色都很一致。但是如果喝茶喝多的人的话，那么可能在接口上就会有茶垢，那就会看得出来了。那通常来讲，我们说如果说刷牙是属于那种属于横刷的用力刷的人呢，那个当然牙龈会萎缩。那然后属于这个年龄啊，随着年龄增，年龄增长，牙肉慢慢也会萎缩，然后就会露出来。那么这些牙套后面这些牙套呢，那在以前做的时候呢，大约这个的边缘都是在跟这个牙肉，在这个牙肉里面0.5mm， 或者是说在牙肉里面，或者跟牙肉齐，那但是因为这个牙根它抽过神经，抽过神经的牙根它会变黑，所以颜色看起来的时候，就有一个很大的反差，就会觉得说，那这个反差很，颜色，就会觉得说氧化锆比较好看。如果我们近一点接近来看的话，各位可以发现，就是说牙套边缘它事实上它是有0.5mm 的，它是金属的。为什么会这样做？因为金属的，可以做的比较精密哦，它，瓷呢比较硬、比较脆，它没有办法做的很薄。那金属呢，它可以哦，它可以做的很薄这样子。所以呢，为了求精密度呢，这个牙套呢，它把最边边啊0.5mm 的地方呢，它把它用这个金属的，所以它，瓷是在这金属之外的，这就是我们平常讲的，就是说金属烧瓷哦，金属烧瓷牙套。那会这样做的医生呢，表示就是说他对精密度的要求很高。我们知道牙套是用粘的，粘在牙根牙齿上面，那精密度越高的时候，中间这一层的胶水就越薄。越薄的时候呢，露出来的胶水就越少，那么它溶解的就越慢，所以精密度越好，露出来的胶水就越少，那溶解的就越慢，那牙的这个牙套的寿命就会越长，但是仍然抵抗不了，就是说随着年龄，牙肉会萎缩，那露出来会看得到这样子，这个也是一样哈，那它是属于，金属烧瓷，然后这个边缘呢，所以边缘呢会比较密合哦。那但是说抽过神经哦，那牙根牙龈缩上去以后，牙根露出来黑黑的，看不好看。那这个氧化锆呢，就是说颜色看起来跟牙根一样，那最主要是因为这一个牙根它没有抽过神经。所以颜色看起来一样，久了以后在接口的地方，它这个这边牙龈还是一样会萎缩的，那久了以后里面胶水会不会溶解呢？或者会不会这个脱胶？这个都是任何材料都会有材料疲乏的时候。那我们牙齿的珐琅质呢，大约是从上面一直延伸到这里，延伸到这里。那以前牙肉是盖到这里的，那随着年龄牙龈萎缩，牙龈萎缩以后就露出来了这个珐琅质跟牙根的牙骨质连接的地方。那这个地方呢，通常呢就是象牙质会裸露出来，象牙质比较软，所以刷牙刷得猛的话，这里就会凹下去，所以这里呢就有一个凹痕。那这个凹痕因为是刷牙磨损磨出来的，所以这个凹痕会很光滑，表面会很光滑。那表面很光滑的时候，这个地方呢，
如果要补的话，它因为表面很光滑，就比较不容易粘着上去。然后第二个就是说，这个本身并没有很深，没有很深的话，补上去的材料会比较薄。那材料薄，然后表面又光滑，所以这个补的时候呢，它就会比较容易脱落。那有没有人愿意说把它这个洞挖深一点的，然后挖个倒凹，然后把它补上去呢？我所接触过的病人大概都没有人愿意这样做，他宁可说掉了以后再重补就是了。所以通常来讲，这个，那这个像这种磨损的地方呢，它在过度疲劳的时候，它会特别的敏感。那所以如果不是很深的话，那我通常我是不会去补它，然后让它当成是一个身体疲劳的一个讯号。如果过度疲劳的话，这个地方会很酸旁边这一颗牙齿也是一样，在这个地方它是出现了刷牙的磨损，那这个都还算很薄那这个都还 OK 的，可以保留的。那这个牙齿呢，本来是断成这样子，它是向外向右长的，那然后牙齿有断掉，那我们也只是很简单的把它补的时候呢，补的稍微向内一点，它看起来没有那么突兀，就只有这样子而已。那我们尽量保持自己的原来的牙齿。这边就可以看得到那个刷牙磨损的痕迹了，这里所以我们的珐琅质就是从这里到这里那从这里以下应该叫做牙根，那因为是牙龈萎缩，所以才会把牙根露出来。那牙根跟这个珐琅质接口的地方，这边通常都是象牙质露出来，象牙质比较软，所以这边就是刷凹下去了。刷凹下去，那因为没有症状，所以我们不会去，就没有去补它，没有去补它。那另外呢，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一个牙套，这个牙套大概可以看得到一个凹痕，也可以看得到探针会卡在这里。那么它也是金属烧瓷的，那然后呢，瓷就直接烧到金属边缘，那这里面这看起来也是比较漂亮，那然后这道凹痕怎么形成的呢？通常有两个原因，一个就是说可能制作的时候呢就已经做短了，牙套就做短了。另外一个原因呢，可能因为这一部分呢它是属于象牙质，那刷牙磨损磨出来的。那刷牙磨损磨出来以后，这里面的胶水呢，它会不会溶解呢？它会溶解，会溶解。但是我们从外观上根本看不出来说它溶解到什么程度。那胶水溶解以后，口水、食物、细菌会继续进去，然后里面会再蛀牙。如果说没有抽神经的话，那你会酸痛，甚至于包含这一部分刷牙磨损的地方，那你会酸痛。可是如果抽过神经的话，那里面如果说脏东西、口水、食物、细菌跑到胶水的空间，那里面继续蛀牙的时候，那你根本没有感觉，会没有感觉。那等到有一天说整个胶水溶解了，它才会整个脱落。那整个脱落的时候，这时候就很麻烦了，那里面通常都已经是蛀的是，一样哈，就是。这些都会年龄都会造成牙龈的萎缩那牙龈萎缩以后，那会刷到牙根，牙根进一步被磨损之后，就会产生了这个差异会比较大就是牙套上方的牙根的部分跟牙齿中间这个差异会比较大，它就比较容易积脏东西，积脏东西就容易引起这一部分的蛀牙。那蛀牙以后，你积脏东西蛀牙，然后呢，更多的脏东西跑到牙套里面，那就是变成一种恶性循环了，这样子。所以我们要尽量好好的爱惜自己的牙齿。
那这个也是刷牙磨损的部分呢、啊。哦，那曾经补过，那很有意思的就是说，补过通常我们补的材料呢，哈、哦，没有补用复合树脂补的话，它没有珐琅质那么硬，但是它比牙根要硬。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可以发觉，就是说，哎，在复合树脂底下的牙根，它会继续磨，被刷牙给磨损。那这个刚刚呢，曾经就是说，有这边有一个高低差，那我已经把它修平了，是这样子。让修平了的话，就是说比较容易维持清洁。那这个沿着这个接口的地方，就比较不容易蛀牙，这样子。好，那我们顺便看提一下好了，嗯。各位可以看得到，就是说这一块这边好像少了一块，啊，少了一块，这是崩掉了。那刚刚已经修过了，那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一颗牙齿中间，啊，曾经补过，这一颗牙齿曾经因为抽神经，所以要钻了一个洞，它器械才能够进出。那钻了一个洞以后，就变成这一个洞之上的珐琅质变成悬空了。悬空了以后呢，虽然抽完神经以后，后来有补起来，但是它已经非连续性了。哦，它的材质已经就是说，这上面的珐琅质跟底下的珐琅质，它已经是属于不连续的了，所以它能够承受的力量比较差。因此这一次它咬一。吃东西咬到硬的时候，结果上面这一小段的珐琅质就脱落了。那我们帮忙把这一个地方把它修平滑，哦，外观上没有影响，我们只是把它修平滑。那这边牙根，哦，各位可以看得到，这边的牙根就比较褐黑灰褐色。哦，所以抽过神经的牙齿呢，它的牙根慢慢颜色会变深。哦，那原因是什么？我们并不是很清楚，这样子。哦，我们并不是很清楚。